阿曼达老师，什么星座的人比较不会让另外一半去偷吃呢？讲真的哈，其实伴侣关系哈，我觉得就像是一个双人的舞蹈。对，你不管是这种真的是世界级甚至是宇宙级的舞蹈高手，可是如果我抱着一根木头在跳舞，这也是没办法的，对不对？也就是说，维系一个婚姻，我觉得我们不要把过多的这个罪疚背在自己身上，不是说啊另一半偷吃一定是我的错，但是两个人有没有都用心都有心经营，这个很重要，这个是一个前提。也就是说，有时候婚姻当中的是非对错真的很难说，不见得一定是离开的那个人的错，好，但是就是双方都要有心。那在这个前提之下呢，我们透过太阳星座、月亮星座以及下降星座来看看哈。那什么是下降星座呢？一样的，我们找出上升星座之后，在黄道上面正对面的星座就是下降星座。好，以圣梅姐的例子，你上升是射手，对不对？对。所以我们就找到射手座，那黄道上它正对面的是双子座，所以它的圣梅姐的下降星座就会是双子座。好像年姐上升是狮子，对不对？对。这个例子呢，狮子座在这边，所以它的在黄道上的对面会是水瓶座。首先我们来看一下哈，第三名呢有上榜的这个星座呢，我们说是狮子座的朋友。好，原因是因为掌握金元会让对方没办法作怪。你想说，有时候另一半其实还蛮有钱的话，有的星座会什么？他会觉得我不好意思开口，这个钱也不是我赚的，我怎么好意思说钱我管？会有这样的星座。但有的星座呢，他会觉得说，哎，好像这个，我很理性的去讲，这个钱也不是我赚的，也是就让他赚的，他负责的。但如果狮子座特质强的人，他们会什么？理直气壮。好，我们家就是需要用钱，要不然你去外面打拼事业，钱我来管。他们是用一种要求，而且这个要求是肯定句的方式，钱给我管。你知道钱这个金元掌握在手中的时候，不管是男生或女生，另一半要去作怪总是比较困难，这个难度就增高很多了，对不对？朋友约吃饭，可能我这个月的零用钱不太够，没办法去。好，或者是在外面有一些暧昧的对象，想要这个撒个娇要个礼物，我也没钱买。那这个就是他这样子就比较能够断了对这个先生哈或者太太在外面偷吃的机会了。所以大家可以好好的学习一下。第二名呢，我说是处女座的朋友，因为严密掌控，滴水不漏。我们说他们对于另一半怎么样，其实生活当中的大小事情，几点上班，好，从这个办公室回到家要几点，几点下班，同事有哪些比较熟的同事，同事关心，这个处女座朋友都会去慢慢的认识他的同事，认识他的朋友。你说他们会一一的布局这个另一半身边的人，好，甚至我们看到那种有时候新闻啦，或是这个故事上面说会去对发票，其实这是处女座的朋友有时候会做的事情。为什么？像有时候我们看到伴侣的发票，哦，你今天花了500块，怎么会乱买东西就过了？处女座的朋友会什么？我看了发票，哎，为什么你在这个什么路？你怎么这个上下班会去经过那里？他们会抽丝剥茧的抓出一些端倪，也就是说，常常在事情刚开始的时候，他们就会去掐住这个头，可以预防这样的后续事情发生。第一名呢是天蝎座的朋友，好，因为变化莫测，永不嫌腻。其实你去看哈，很多另一半在外面有不轨的行为，最常的借口是什么？我知道你很美，我知道你很体贴，我知道你很帅气，但是这个大鱼大肉吃多了，我是想要尝尝青州小菜。也就是说，婚姻当中的有时候一些看起来的这种平时稳定，但是在这个有不轨的时候，他都觉得那是一种枯燥。好，那天蝎座他们厉害的地方在于，只要天蝎座愿意，你知道，就像我们讲说这种，我们希望，比方说娶个太太，我们希望她是能够入得厅堂，这个进得厨房，上得了牙床的，这个天蝎座他们都能够去变化，去做得到。而且天蝎座的人，比方说天蝎座的这个先生好了，他们会在你意想不到的时候，哎，突然给你一个浪漫的感觉，这时候太太她也不会出去找小王，就因为这样子，所以他们其实会让另一半觉得没办法真正的掌握住，好像跟他在一起永远都还有一些新鲜浪漫的感觉，所以其实是可以维系婚姻非常这个有厉害有技巧的一个这个特质，提供给大家参考。